不过我家的呼噜声更响哦。再来看看这只还喜欢吐出舌头睡觉。但还是我家的声音最独特哦。我家的虽然没有打呼噜，但是做出了一些迷惑的行为。来看看我这只黑色拉布拉多的睡姿，真是高手！哎呦我的妈！现在还在呼呼大睡。最后再次来了一个帅小伙说：“我家的小黑打呼噜也非常响哦。”那你家的狗狗会不会打呼噜呢？